有谁是自己洗车的吗？没有啊，大部分的人都给外面的人洗，有没有？你去给外面的一些就是洗车店洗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到有一些甚至是用这个的、啊，有没有啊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呢我们这个Amway 的那个 car wash 呢是非常的经济，而且呢它非常的有效的。OK，so 在我还没有讲它的有效度之前呢，我们先 test 它的 pH 是多少。OK。好的，所以为什么我会 test pH 呢？因为基本上我们都懂，如果是清洁的东西，它都会比较碱性，因为呢它要达到很清洁的这个效果嘛。OK， 那如果说呢碱性的话呢，它应该是什么颜色？啊，蓝色，对。那如果说它是黄色的话呢？黄色啊，浅型的话，它都是偏于中性左右的 ，OK。好，然后呢，现在呢，我就会把这个呢，就是 pH tester test 在这个我们的 car wash。好，我就大概滴一个5滴啦，1、2、3、4，好的。现在我们呢就倒一点点的这个 car wash。OK。看到吗？它是属于呢带浅青色的，但是呢，它不是蓝色的，代表说呢，其实它也是对我们的那个手啊是非常的温和，不会伤害到我们的手。OK， 然后除了这个示范以外呢，第二个示范我要做的呢，就是 OK， 好，所以我就打个比如吧，说这个是水，我们是要拿来清洗我们的那个车的。好，我就把这个。我就先把我们的这个 car wash 让它溶解在水里面先。OK， 好。OK， 好。所以你们看啊，这个粉呢就代表说是我们车的这个污垢，看到吗？它会随着这个跟水融合的同时呢，能够让我们那个车表面上的污垢的话呢，瞬间很快速的能够让它溶解，能够让它去除，然后你看很快，一下子呢它就已经溶了。那我们看一看这个，如果我们只是普通的水的话，它有这个效果吗？你看到吗？它是没有办法很快速的让我们的这些灰尘啊什么的掉落。然后你能够看这两个的表面，看到吗？一个呢，你还发现到那个尘埃还会在你的车的表面，可是另外一个的话呢，刚刚这个的话呢，它已经完全溶解了。而且我觉得它非常经济的点是，为什么很多的可能一些洗车中心他们都会选择用 car wash 呢？除了它非常有效以外呢，它是不会损害到我们车的那个亮亮的那个表面的，它没有那个就是磨砂成分会损害到，所以它是能够保持我们车的那个亮面。然后除此以外呢，它非常的节省，它1个litre，你猜一猜1个litre可以洗多少次车？猜到送给你，OK， 4个litre的水，你只需要掺大概是5个ml 的那个car wash 的这个清洁剂，然后呢是可以洗200次的。哇，一支这么小，不算小不算大，但是呢它非常的经济使用，而且它的价钱呢只是区的27令吉55 cent for 我们的 ABO price， 那它的 customer price 的话呢是34令吉70 cent， 所以我觉得这个 car wash 呢是物超所值的。OK， 好 ，so 而且我们的 Amway 的产品全部的话呢都是环保的。接下来的话呢，